欢迎收听我们家的睡前故事，我是小妹妈妈，我是小梅。小梅，我们这两天都在讲一本书，那本书叫做《天神帮帮忙》，那它有两集。昨天我们讲的那一集是《天神帮帮忙动物马拉松》里面的故事，今天要讲的是《天神帮帮忙黑熊爷爷忘记了》这一本书里头的故事哦。这两本书的作者都是子瑜，绘者张慧媛，是小熊出版社发行的哦。飞了从头，但我最最最喜欢的当然还是做你的小跟屁虫。我们讲了那么多天神的故事，可是好像都没有好好介绍过天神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。天神他很老很老了，到底几岁了也没有人知道。他有着白白的胡子，身上穿着长袍，手拿着魔法杖，乘着白云飞来飞去的，看起来是真的很老了，但是也很威风啦。天神很忙，他要聆听来自世界各地的愿望，努力的让许愿的人实现梦想，认真为祈祷的动物解决问题，即便是很紧急的事情，天神也都会尽量的使命必达。不过天神一个人总不可能忙完这个世界上所有的事嘛，就像圣诞老公公，他不是也有很多小精灵帮忙吗？天神他也是有手下的，他有天使帮忙。那些天使啊，其中一位叫做天使加百列。天使在人世间忙了一阵子之后啊，就会回到天上向天神做工作报告，报告他们在人世间看到的事情。有的天使会赞美人们很善良，有的天使会说人类很坏耶。人本来就有好有坏呀，天神说。天神，我听说一句话是好心有好报，真的是这样吗？天使加百列很好奇，就问啦。这集小妹啊不演小羊咩了，她演天使了，叫做加百列。不过天神没有直接回答加百列的问题耶，他只是微微的一笑，给了一个神秘的笑容。天使们都不明白天神在笑什么啊，你有话就直说啊，笑我怎么懂呢？好吧，加百列，今天晚上你就跟我走一趟人间吧。天神摸摸胡子说，跟我去一趟，你就会明白这句话有没有道理啦。天神挥动魔杖，把自己和加百列变成了两个徒步旅行的普通人呢。到了黄昏，他们走进了一个农庄，想要在这个农庄借住一晚，要不然呢夜路那么危险啊，在晚上走遇到坏人也就算了，遇到可怕的那个夜行性动物啊，猎食动物的话，那连小命都要不保了。所以啊，赶快找一个地方借住一宿吧。天神就敲了一敲这个农庄的门，男主人开门走出来了，看见两个脏兮兮的旅人，厌恶的那个表情马上就浮现在脸上了。男主人捏着鼻子说，你们是哪里来的？我们从很远的地方走了很多的路才到的。你们敲我的门干嘛？我们没地方睡觉，想要在这里借住。哎呦，那么可怜，如果是我一定会给小咩咩住的。可是没有，这个人他坏坏的，他说，你们全身脏兮兮的，身上都是臭味，进到我的屋子里不就把我的屋子弄脏了吗？哎呀，我们只是稍微睡一下而已，我们可以睡在走廊上，不会影响您的，天神说。可是这个男主人呢，还是狠心的拒绝了。走吧，我这里不欢迎你们，走廊我都不想借给你们弄脏，滚滚滚。哎呦，男主人好凶哦，用讨厌的眼神看着他们，
态度真的太差了，口气也很糟糕。贾百烈很不高兴，就算不见我们住，口气也不要那么坏吧。如果有一个脏兮兮的人来敲我们家的门怎么办？我们要借他住一晚吗？当就不在家。当就不在家不行，你可不可以善良一点？我们现在在录节目，至少也要做出善良的那个假象嘛。哎呦，这小妹说错实话，当做不在家依然不行啦。我们至少可以帮他联络警察局啊，对不对？可是我怕他是坏人。哎呦，对，不能随便帮人家开门哦，小朋友要注意的，一定要请大人来做主啊。快点走吧，你们难道要我拿着扫帚赶人你们才愿意离开吗？那个男主人还是很生气哦，但是天神不生气，加百列是气呼呼的。他们吃了闭门羹之后，天神就领着加百列走了算了。走出农庄的时候，天神看见了羊舍旁的泥地上有一个大洞，哎，那是下大雨的时候雨水冲出来的。天神就挥动了魔法杖，变出了许多石头，把那个大洞给填平了。这家主人对我们这么凶，不让我们住宿就算了，讲话这么没礼貌，你看他赶人的样子，我一肚子气。加百列很生气，天神，你居然还帮他们把地上的破洞补好，你是担心羊掉进洞里去吗？天神点点头，又摇摇头，他微微一笑地说，我有我的道理，不会错的。第二天，天神和加百列走过了一片森林，来到了一个小型的农场。草地上有一头公牛，两头母牛在吃草，草地旁边还有一间矮矮的小房子。天神敲敲门，男主人来开门了，他问，请问有什么事情吗？我们从遥远的地方来，走了一天的路，已经累了，想要借住一晚，请问这边方便吗？小羊咩问，啊，不是不是，加百列问。男主人啊，马上就堆满了笑脸呢，做出了欢迎的手势说，请进请进，不过我这里很简陋，希望你们别嫌弃。哎呀，我们全身又脏又臭，没关系嘛。没有关系，外面冷，你们快进来吧。我们睡走廊就好了。这怎么行呢？睡走廊太不舒服了，我还有一间客房可以给你们住。男主人很客气，但是很不好意思地说，只是我那个一岁大的孩子这两天发烧，半夜会哭闹，我担心晚上会吵到你们休息。没关系的，你肯让我们借住已经感激不尽了，这点吵闹声没关系。你像小妹她这个一睡着了打雷都不会醒来，地震会醒来，但其他大声的大声响小妹都是吵不醒的啊。天神和加百列就说没关系，男主人赶快去倒了牛奶，让天神和加百列先解解渴，女主人呢也忙里忙外地准备了丰盛的晚餐。在烛光下，男主人和他们聊天聊到了很晚。这个旁边那个生病的小孩啊，果然哭了一整个晚上哎。好在第二天早上，女主人告诉男主人说，孩子已经退烧了，现在睡得很安稳。不过，男主人从牛栏回来的时候，却是愁眉苦脸的。我们的乳牛死了一头。啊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女主人啊，好难过，因为他们要靠牛才能够生产牛奶呀。这样家里等于是少了一个经济的来源了。加百列听到了以后很不高兴地问天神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为什么对我们这么友善的农场主人却死了一头乳牛？
哎，牛死了不见得是坏事。牛都死了怎么会是好事？又加百列生气了。天神想了一下之后啊，就说，好吧，不能让男主人损失太多，那我做一点补偿好啦。天神挥动魔法杖，让另外一头母牛怀孕。明年春天母牛会生小牛，这小牛算是我送给农场主人的礼物吧。听到这里，加百列的心情就稍微平复了，不过他还是不懂天神干嘛要这样呢，明明可以让乳牛不必死的嘛。天神呐，看出了加百列的心思，终于说了，你一定质疑我，为什么帮农场主人补羊舍外的大洞，而这一位好的农场主人的牛却意外死亡了，我都没有阻止啊。对啊，你不是要告诉我什么是好心有好报吗？这样根本就不是好心有好报啊。这样就有一点好心被雷劈了。怎么这样说呢？我看到的就是这样啊。哎，我有我的道理。天神摸摸胡子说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要补洞吗？不知道。哎，那个洞里有一个宝盒，本来是属于农庄主人的，但是他不友善，我就用石头把它给盖住，让他得不到宝藏。那你知道乳牛为什么会死吗？不晓得。哈哈，那个生病的孩子本来活不过昨晚的，但农场主人好心肠，我不忍心让他失去孩子。死神来的时候我就跟他商量，用乳牛来换了孩子的命啊，所以死神答应了，孩子活了下来，乳牛死掉了。天神啊，终于说出了这个惊人的真相了。原来是这样子啊。加百列好高兴哦。天神办事果然很有道理。就是好心有好报了啦。对呀，虽然说表面上看起来天神呢到底在做什么你想不出道理，但是啊，把前因后果还有里面的内情弄清楚之后啊，你就会发现，哎呦，果然不是不报时候未到啊，天神办事果然是有他的道理在的。大家最重要的就是不要做坏事，对不对？做善良的人，做善良的事情，天神自然会有道理去保佑善良的人，让大家好心有好报哦。今天的故事就说到这里啦，拜拜拜拜，我们下个星期见。亲亲亲亲，我最爱的妈妈，弯弯的眼睛啊，就像天上的月亮，抱抱抱抱，我最爱在梦里。